是相城区公安局门口，我会再到苏州市人民政府门口。我不跟你们开玩笑了，你们要是觉得我是在吓唬你们的话，你们可以试试；你们要是觉得我是在吓唬你们的话，可以试试。我这声炮仗一旦响了，我相信你们能控制得了我，拘得了我，但是你们拘不了之后会在你们这边放炮仗的人，比如说王思聪啊，人家老爹都被折磨的瘦的皮包骨了，比如薄瓜瓜呀，人家爹妈还被关在大牢里呢，他们的势力可比我大得多了。我这声炮仗一旦响了，后面你们是控制不住的，你们能控制得了我，但是控制不了之后。你要知道，薄瓜瓜都能派人敲周爷爷我的门啊，他们